欢迎持续锁定10点不一样，我是秦林谦。台中一家3口被公车撞，母子双亡。不是故意的，对不起。面对死者家属，肇事公车司机满脸愧疚，下跪磕头不断道歉。对不起。死者家属一次失去了女儿和年仅1岁大的孙子，哭得撕心裂肺。对不起。对于肇事司机的道歉，他只是不断摇头，因为再多的对不起也换不回至亲的2条性命。还原27号深夜11点多这一段令人心碎的瞬间，行车记录器在路口拍下一家3口，父母推着婴儿车要过马路，准备要回家的路上，没想到一辆公车左转，没有注意到他们，直直冲撞上去。警方赶到北区学士路跟英才路口，围起封锁线。现场的婴儿推车被撞到4分5裂，零件四散一地，可见撞击力道相当大。都是绿灯，都是绿灯。对，可能是因为这边太过昏暗，然后公车司机他过来的时候，他也没有稍微减速，可能就直接上去了。他在我后面，我这样弯的时候，是我看不到他，他在我后面这样过来，然后我正好弯过来，正好跟他这样碰到。事发路口的灯号没有左转灯，绿灯就能直行跟左转，行人跟车辆可以同时起步。不过肇事司机称，当时是因为视线死角，才没有注意到他们，酿成严重死伤。30岁妈妈跟刚满1岁的儿子疑似被公车轮胎压伤，紧急送到一旁中国医急救，仍不治身亡。3位行人伤重送中国医药大学急诊室急救，行人李姓女子以及其儿子李姓小朋友于急救后由院方宣告不治死亡。一家3口唯一幸存的爸爸是伊拉克籍来台多年，伤势比较轻。妻子跟孩子离世，他强忍悲痛，跟岳父在医院等待相验。即便司机将依过失致死移送，一再的磕头下跪，也难以弥补家属心中伤痕。对不起。基于北新闻廖武汉赖崇礼参与台中场报道。带孙子回去跟我一起住，住到过年。你看现在。死者丈夫季先生掩着脸，暂时坐下沉淀心情，眼泪再也忍不住，不停落下。我把他载来叫到台中了。事情来得突然，还是无法接受太太儿子再也回不到身边。女方父亲失去的是爱女和宝贝外孙，更是痛哭失声。靠你们这台中一些人呐，今年又被在台中被带走。你说我该吗，市长？季爸爸说，太太2年前过世，他们生了3个儿女，老大视障重症过世，二儿子罹患脑性麻痹，隔了16年，好不容易生下了这个小女儿，身体健康，用心栽培，个性也相当体贴孝顺，甚至也盼到她结婚生子，正要一家人幸福和乐，怎么知道会因为走在路上被公车撞死？很优秀诶，硕士第1名毕业。我只有这个女儿，她要照顾她哥哥，她哥哥脑性麻痹在家里。季先生是伊拉克人，来台湾就读中国医药大学药学系，太太是化妆品和药学系双学士，也是硕士，刚好是班上助教，2人因此相识相爱。结婚后毕业，季先生在补习班教课，等了2、3年，夫妻俩生下了1个儿子，今年才1岁半。事发当天，一家人外出要去吃宵夜，回程路上原本还在规划未来要开公司，怎么知道绿灯走在斑马线上会被公车撞？他就说他没有看到，是3个人没看到4个人，他说都没有看到。他继续说嘛，他没有听，直接听的话转到我们，可能我的老婆跟小孩子还是过程。异国婚姻好不容易修成正果，太太小孩甚至还没见过伊拉克的公婆，就因为交通意外，一家人天人永隔。TVB 全赖崇、黄国军、廖武汉、罗新 SNG 小组台中报道。大车视线死角造成的死伤一再发生。意外撞死过马路的母子，肇事的陈姓司机被以过失致死罪移送，10万元交保，而司机所属的丰原客运也被开罚7万5千元。只是陈姓司机驾驶的公车，网络上却传出有多次违规记录。有网友目击同一辆公车经过大智路建成路口，没有礼让行人跟直行车，抢快左转。但驾驶名称明显不是同一人，而司机是否是累犯，公车业者表示仍在调查中。转弯的时候，我们在打这个方向灯的时候，我们除了这个萤幕会显示之外，我们也有凸透镜的部分的话。
为了防止四线死角一再发生意外，目前公车业者全面加装视野辅助系统，只要打方向灯，小萤幕上就会出现相对应的镜头，方便查看。另外，也开始推广先进辅助系统。到一定距离的时候呢，就会提示驾驶说已经很靠近了，会发出声响。车头前的感应器能够感应前方车辆或行人，如果低于安全距离，就会发出声响。另外，像是同方向行走的行人，确实有被 A 柱挡道的风险。前挡玻璃上也有凸透镜贴纸，原本死角中的行人就能够看得一清二楚。但业者强调，除了3种视线辅助，还要加上驾驶注意转弯慢看停，才能真正避免大车意外一再重演。TVB 新闻陈宏毅、张子明 SNG 小组台中采访报道。国际焦点再来关注的是，俄罗斯下达最后通牒，要乌克兰放弃所有的二战地区。另外呢，乌东基战区巴赫姆特，还有俄军弃守的赫尔松，以及战略要地第聂伯罗，都遭到俄军猛烈轰炸。乌克兰现在就担心，俄罗斯恐怕会在跨年夜再度发动大规模的空袭。不用看什么好莱坞战争片，这里的每一个角落就是真实的战争现场。跟着摄影镜头看到，每一个路口都被炸成焦黑灰烬，时时刻刻都是生死关头。Дом наш разбит. Вот я в подъезде, ну наш вот этот магазин Лафар, он у нас. 整天都是爆炸空袭，乌克兰东部巴赫姆特已经是前线中的前线，最艰困的激战区。Місто Бахмут, місто фортеця, вона українська і вона стоїть попри численні обстріли російської артилерії. 放眼望去，坚持不撤，留到现在的几乎都是年长者，或许是已经习惯炮弹飞来飞去的日常，居然还笑得出来。Ну, оно вроде уже как привыкаешь. С этим. Ага. Уже хлопает. Раньше только где-то ударило, раз пригнулся, приседаешь, то кричали сразу падать. 富人淡定地分享躲子弹日常，但就是这样让乌克兰士兵更气愤。Найважче бачити, що тут твориться, і як вони взагалі знищують все, ну просто випалюють, не тільки б'ють по нас, ну це зрозуміло, а б'ють також і по мирних жителях. 俄军久攻巴赫姆特不下，攻势更狠。白天派正规军人打正规的仗，夜间就是瓦格纳佣兵出没。Вдень мобілізовані, вночі більшості Вагнер, вони мають ці ПБС, нічні прилади, вони йдуть з ними. Ну, в них багато дуже таких тактик. От на рахунок тактик вони от класно, вони от навіть беруть наших пленних, пускають вперед, іде от чувак, допустим, наш, розумієте? 不止巴赫姆特，俄军没有放过前阵子弃守的赫尔松。乌克兰媒体挺进当地报道，一拍摄就直击空袭瞬间。Единственный у меня сын и все. Мне больше никто не надо, никто, ни муж, никто. Мне надо только один сын, а его нет. Вот что для чего мне жить? 看着富人母子在空袭中天人永隔，这一切令人鼻酸，但是无法难过太久。因为马上又听到如打雷般的炮弹声由远到近，记者急着躲炮弹，而且还看到天空中一闪一闪的，又是白磷弹。Они пользуются всеми кассетными, фосфорными, всем чем. Но страшнейшее было при кацапах. 乌军顽强死守，也让这里的民众不管怎么样轰炸，建筑物上依然高挂乌克兰国旗。Якби гучно і страшно не звучало це слово, але насправді це повноцінний геноцид українського народу. Росіяни цілими квадратами зрівнюють з землею вулиці Херсона. 而俄罗斯明明已经弃守赫尔松，却加大空袭力道。乌克兰的总统顾问就痛批，这是报复式的恐攻。Another reason why the Russians are doing it is obviously just the usual terrorist tactics, is to show to the population that life under Russian occupation was somehow better.
而且，俄罗斯外交部长拉夫洛夫近日接受了塔斯社的采访，还说乌克兰应该出于自身的利益，接受俄罗斯的要求，达成去军事化、去纳粹化的目标，并且要乌克兰自愿放弃被俄罗斯控制着、约占了乌克兰国土1/5的土地，否则一切交由俄军处理。外界解读这个是对乌克兰下最后通牒，但乌克兰怎么可能会答应？ We continue to prepare our security and defense forces for the next year. This must be a decisive year. We understand the risks that there are in the winter. We understand what we have to do in the spring, and hence we understand what results the security and defense sector has to achieve as a whole. 总统泽伦斯基坦言，这是在为下一阶段的战事做准备，而断电也让乌克兰的经济更加糟糕。 Ever since then, we've been on a downward spiral. So now we're probably expecting somewhere around 50% GDP. 而就在之前耶诞节的大轰炸以后，当局正严防俄罗斯会在新年时又来一次血腥空袭。TVBS 新闻综合报道。 而俄罗斯总统普京这2天释放风声，说他已经准备好谈判，包括西方国家。不过呢，乌克兰方面认为普京这番话恐怕只是一个拖延战术。在目前战事处于劣势的状态之下，他想要透过谈判来阻挡西方国家继续军援高端武器给乌克兰。 枪炮弹药连发。俄罗斯国防部3天2头就释出俄军在白俄罗斯练兵的画面，耀武扬威。最新影片还秀出俄军米35和米28直升机出任务，2架攻击直升机一前一后瞄准乌克兰目标。 俄罗斯狂秀军事片，一下开枪，一下轰炸，同时还玩两面手法，大秀温情人心的戏码。俄罗斯总统普京也略懂。Да, Сашенька, привет. Как тебе нравится у Деда Мороза? Очень сильно. Здорово? Да. 当着媒体镜头打电话给号称从扎波罗热逃到俄罗斯的难民女孩，普京瞬间化身慈祥叔叔。Баранки какие-нибудь там, печенье, вкусно? Вкусно все было? Да, буду ждать от тебя тоже подарков новогодних. Ладно? Обнимаю. Желаю всего самого доброго в Новом году. 但电话一挂，转头就找白俄罗斯总统谈战争。Договорились, что 23-й год будем отмечать как год русского языка, поэтому мне кажется, что 谈笑风生，两位总统10天内互相拜访对方的国家。毕竟战争越拖越久，对普京忠心耿耿的盟友也不多了。It doesn't seem right now as if either side believes that they have enough of an advantage that either one would really enter serious negotiations. 天天有人提议谈判，但目前还没出现俄乌都会点头的方案。最近一次是普京接受俄罗斯官媒专访，说他已经准备好和所有相关的人来谈判，还说从头到尾不谈的不是俄罗斯，而是他们，也就是乌克兰和西方国家。I mean, we can't trust any word that they're saying. Obviously, this is a strategy to deflect, to buy more time. 这样的提议，乌克兰当然不可能接受，因为普京所谓的谈判就是要乌克兰割让土地。And in the meantime, they don't want more support for Ukraine. They don't want us to get all the possible weapons that we possibly could. They don't want that to happen. And in order for that to be less likely, they need to signal to the world that somehow peace could be around the corner if just Ukraine wasn't the culprit. 而普京想谈的对象不止乌克兰，背后也有含义。He says we were ready to negotiate with, quote, everyone involved in this process, a clear reference to the fact that Russia rather, continues to suggest that it is fighting not just Ukraine, but the West and NATO. 俄罗斯要的就是西方国家说服，甚至逼迫乌克兰上谈判桌。Right now, Europeans are paying high prices for gas, etc. So, from his point of view, this is the thin end of the wedge, so that anyone who might favor him will be saying, "Look at his comments. He's willing to talk peace. What's wrong with the Ukrainians?" 但西方立场没那么容易动摇。欧盟、G7 和澳洲早就从12月开始对俄罗斯石油定下每桶$60价格上限。普京周二出手反制。
Vladimir Putin has banned crude exports to countries that have put price caps on Russian oil. Now, the ban will go into effect February 1st and is currently set to last 5 months. 这样的禁令其实早就在欧盟和 G7 的预料之中。The impact on Europe is significant, but the real question is what impact it's now going to have on Russia. And this has been Europe's point throughout, how it can have a significant impact on Russian coffers as Russia continues to finance its war in Ukraine. 只是没了欧洲市场，中国大陆和印度等国还是抢着买俄罗斯石油，西方能源限价可能伤了自己，成效还不彰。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俄乌战争也改变了台湾民众对于台海局势的看法，这是否也会成为影响2024的关键呢？详细内容交给记者李作和。好，9合1大选，民进党大败，当然呢也掀起了说要来检讨哦，在今天有最初步的一个检讨的报告内容了。不过很多人也在讨论说，这是不是代表说抗中保台牌已经是无效的呢？现在前台北市议员也是民进党的梁文杰，他就分析他说这个抗中保台这件事情呢，其实还是他们一个非常重要一个基本的基础。不过副总统赖清德他也喊出说和平保台，这是不是也向中间路线靠拢一些了呢？梁文杰就说，其实呢，喊什么口号不重要，重要的是到底现在的情势是如何。而未来在2024，他认为民进党还是有一些相对的优势的。他就说到，投完票之后，国民党虽然气势看起来是比较好一些，但是2024民进党当然是不好赢。可是9合1大选中，似乎绿营的没有出来投票，但是社会不见得是讨厌民进党这样的声音居多。那他也提到说，在总统选举来说，第一个投票率一定相对是比较高的。再来是在俄乌战争之后，台湾人对于战争的看法以及恐惧是有所改变的。像是2019年的反送中，以及2020年的蔡英文大胜但是相比来说，挺香港不用成本，逼印延长是要有成本的。所以呢，他也说，趁早解决这个问题比较好。如果拖到明年的话，对整个来说情势，民进党是比较不利。好，这继续来看美国总统拜登日前签署了国防授权法，不过原定呢给台湾100亿美元无偿军援，因为技术的问题是暂缓了，但是呢仍然可以透过军事融资的计划，提供台湾20亿美元的这个移接贷款。尽管如此，专家认为说国防授权法呢还是有助于强化台美军事合作，以及提升相关的防卫能力。总统蔡英文宣布义务役役期恢复1年制。美国乔治梅森大学安全研究中心副主任亨泽克指出，华府乐见台湾做出兵役改革。白宫也指出，这项改革凸显台湾对自我防卫并强化嚇阻力的承诺。外界解读役期延长是美国施压。总统是有表示说，这后面并没有所谓的美国的因素，或是美国的施压或影响性。但是一般的判断呢，外界判断，这后面还是会有一些美国的一些想法在里面。美国是否会协助台湾强化兵役训练内容？根据美方刚通过的国防授权法法案，条文中明列，美国国会和现任美国总统都希望美军做好准备，协助训练台湾部队。国防授权法法案中最受国人瞩目的是美国原定将提供台湾最多100亿美元的无偿军援，最后却因技术问题暂缓。有些国会议员他们认为说应该给台湾更多的金钱上的援助，但是另外一群人他们认为说台湾其实他的钱还蛮够的，因为在接受美国的军事援助的这些国家里面，中华民国的 GDP 还有它整体的经济实力，如果不是数1，或许也是数2。所以有些议员他认为说，应该给台湾这些要偿还的军事贷款就好了。多款委员会考量经费问题，避免预算排挤效应，造成国务院计划执行困难，最后保留20亿外国军事融资，并要求台湾要在12年内偿还贷款。美国军事融资的主要接受者是以色列33亿美元，埃及13亿美元，约旦4.25亿美元。法案还规定，台湾必须每年增加国防预算，才能保持获得美国军事贷款的资格。我们也必须注意到，中国大陆针对这个国防授权法案，其实已经提出了很多的政治压力给美国的行政部门。那最后呢，在拨款法案，美国就透过了立法的技巧，让授权法案是非常的对台湾友善。
但是拨款法案就是有限度的对台湾友善。提供台湾无偿军援，曾任中科院雄3飞弹专案总工程师的张晨认为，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若美国凭自己意志强塞武器给台湾，不见得能符合台湾需求。人事及维保费用算下来，美国还可能从台湾赚4倍回去。台湾希望购买的一些武器装备，可能美国用一些他的理由，比如说不符合不对称作战的需求，而把它延迟了，或是所谓否决了。假设要买透过这笔钱去获取更多的美国的这个军事的装备、技术的支持，或是一些其他的一些援助。我觉得还是要靠台美之间要很谨慎的沟通。依照美国国务院公开资料，目前有25个国家就是接受美国军援。那这个赠与国跟这个受与国之间需要什么武器？是经过一个对话，还有就是实际的一个评估进行。那美国才会从这个预算额度之内拨付给美国的厂商进行生产或购置。虽然100亿赠款告吹，无偿军援确定没谱，但苏紫云认为，国防授权法对台而言，仍然是美方对台安全大全配。最具就是战略意义的是，美国把台湾视为非北约的主要盟国。然后第二个就是说，授权美国总统可以提拨美军的物资，在必要时候可以就是协防台湾。第三个就是授权美军可以在台湾或者是周边的区域设置这个物资的预存点。所以这3个最主要的指标意义就在于它是经过法律化，也就是在法律地位上给予台湾明确的这个准盟国的地位。台海局势诡谲多变，天助自助者，要打造刺猬台湾，得加强提升备战防御能力。TVBS 新闻李伟华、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接下来来关注的就是美国耶诞开始的冬季风暴，已经造成了多达62人死亡了。而重灾区水牛城这边，连救难人员出动之后也受困，还有民众是靠着脸书直播求救的。那么这场风雪造成了近2万航班取消，其中甚至呢还出现了所谓的西南航空之乱。那么西南航空呢，他们有多达2500个航班取消，但是后来发现呢，其实不是老天爷的这个问题，原来是因为他们的电脑系统实在太老旧了，机组员调度大乱，也不能完全都怪老天爷的错。电影《明天过后》场景在纽约水牛城真实上演。现场风雪之大，连救难警消都遭殃，得出动特殊车辆抢救自己人。I couldn't see 2 feet in front of my vehicle. We had so we brought in snowmobiles, UTVs, ATVs. When fire rigs are getting stuck, that heavy equipment, you can imagine what happened to the public. 但更多居民可是急到快发疯，甚至得用脸书直播帮受困风雪中的陌生人求救，因为对方双手严重冻伤，情况危急。He ready to go? He needs to go because he needs medical attention. He had a ring on his finger. I had to use these to cut the ring off of his finger. I'm not no surgeon. 冻伤男子一度在镜头前失去希望。Pardon me? No, you're not gonna die. We're not talking about death. See, this is how you know he needs help. 幸好这段直播发挥效果，男子最后搭上车辆送医，也保住自己的双手。This man could have died. 64 years old, could have died outside. I wasn't letting that happen on my watch, and he wasn't going to die in front of my kids. 令人讶异的是，这样的大雪天还是有宵小作乱，闯进店家大偷特偷。Videos on social media shows looters at work, merchandise being carried out on foot. People who are out looting when people are losing their lives in this harsh winter storm is just absolutely reprehensible. 快受够这场大雪的还有大量滞留机场的美国旅客，许多人到现在还回不了家。Unfortunately, our next available seats for rebooking are on the 31st and beyond. 无论是芝加哥、维吉尼亚还是加州或华府，都出现行李箱海，这是因为太多航班被取消，连行李运送都被打乱。有民众为了找回行李，整整开了14小时的车。Christmas Day, Sunday, 12 o'clock, canceled at the last minute, midnight, and now I just have to find a suitcase that came in, down one. 受害者中又以西南航空乘客最多，因为这家航空礼拜二就取消高达2500多架次的航班，占了全美取消总数的85%。员工证实天气根本不是主因。What went wrong is that our IT infrastructure for our scheduling software is
vastly outdated. They don't know where we are. They don't know where airplanes are. 搞了半天是调度系统大乱，牺牲乘客权益。西南航空客服专线被打爆，却无人接听。There's no option to rebook anything online. Oh, I've also been on hold for 5 hours and 43 minutes. 这起事件也惊动美国运输部，下令彻查。机场内则有民众放话，以后拒绝搭乘。I will never fly Southwest Airlines again, and I will tell anyone I know never to fly Southwest Airlines again. Why is that? What do you want to do different? I mean, you just can't leave people stranded for 8 days and just say it's the weather when it's not the weather. 目前，美国冬季风暴稍稍趋缓，纽约地区也开始脱掉先前受困雪堆的弃置车辆，只是后续的危机恐怕还没完。They get up above freezing in Buffalo and stay that way. However, rain comes in Saturday, Sunday, and Monday, and with this massive warm-up coming, of course, the flood problems we could see with ice jamming. 气象预报警告之后，升温降雨，还得防范融雪酿成的洪灾。蒙大拿州已经出现灾情。It hit the bridge, didn't have anywhere to go, so it kind of hung a right. Came here, hit the building, hit the post office, hit neighbors' houses, and 融化冰块随洪水冲进民宅，酿成巨大破坏。当地民众感受极端气候现象，只盼接下来几天天气能趋于稳定，好好迎接新年。TVB 新闻综合报道。再来看台湾，告别前一波的寒流，跨年假期全台的天气又是如何呢？再请作恒告诉我们。好，即将要跟2022年说再见哦，迎接2023年。观众朋友想好跨年夜要去哪里跨年了吗？那尤其这一次有一个连假，很多人呢都计划要出游。不过我们就带你来看到这个天气的状况，还是要特别的留意哦。首先呢，我们先看到在今天，也就是12月28号之后哦，北东还是有雨，但西南呢是比较晴天的状况。那么东部呢是偏凉，不到太冷，但是其他地方是温暖舒适的。可是要特别留意是这个雨量的部分呢，我们透过这个图呢来看到，是分析了欧美模式，他们模拟未来10天的雨量，确实哦是紫红一片呢。所以说，在桃园以北、宜兰、花东地区，未来这个雨势可能会比较多，尤其是东北部的地区。所以说，观众朋友如果要到这边跨年的话，要特别记得一定要留意雨势的状况了。而想看101烟火呢，也要记得要携带雨具，会比较保险一些。那么呢，预报员廖金祥就提到说，在北东半部呢，有些人可能想要看曙光，但是这个几率可能是比较偏低的。好，说到了天气气候，我们继续还要来看，已经连续3年反圣婴的现象，当然也看到了造成不少国家出现洪灾、干旱、热浪这些气候的灾害。现在欧美预测说，明年可能会转向圣婴年，灾害呢会来得更大吗？在刚刚落幕的 COP27 当中，对于各国的净零碳排还有减少石化燃料的实际作为上，其实大家的讨论并没有多么大的突破。专家分析，要控制升温1.5度已经是难上加难了，要如何减缓极端气候带来的伤害？全球各国现在恐怕都还要再更积极的找出解方。穿好装备潜到海底之弓江珊瑚，幼苗移植到潮境湾保护区，这也是企业推广的生物多样性维护计划中的一环。因应全球气候环境变迁，海洋生态也正面临严重冲击。对台湾来说，从1998以来，其实有多次的这种海洋热浪造成珊瑚白化的这样的现象。那最近的其实是在2020年，有一次很严重的白化现象。那2022年就是今年，其实我们北部海域的海温也是超过了过去31年以来平均的一个最高值。所以这个时候的确是需要一些人为的介入，让这样的一个生态系不会一夕之间崩解。在埃及举行的 COP27 气候峰会刚刚落幕，为期2周的谈判中，对气候暖化实际作为最大的成果就是首度设立了损失和损害基金，但是在控制升温1.5度以及减少化石燃料的目标仍然焦灼。在这次的会议前，其实各国有去更新他们各自的国家自主的排碳的一个目标。那可是就目前来看全球的升温还是朝向2.8度。如果我们要达到1.5度达到2030呢，其实还有一个
个很大的一个差距大概每年会差到200亿的这样的一个排碳。如果简单的换算，大概就是74个台湾的这样的一个排碳量。所以你如何去把这个差距缩小，那会影响到未来几十年我们面对极端气候我们所能拥有的这个时间。因为越来越多的一个极端气候，所以才会在这次联合国的气候大会里面，损害与损失这样的议题受到各国的一个重视。身为台湾企业代表团的一员，看到气候变迁速度加快，科技业者也积极投入减碳永续经营，因为气候灾害发生的频率不断加快。欧洲洪水冲毁农作物，还有欧洲热浪干旱袭击，连续3年反圣婴。欧美预测明年将可能迎来圣婴年，极端气候灾害可能还会更巨大。我们这一次的反圣婴现象，它持续时间很长但是它事实上讯号不是特别的强。但是圣婴现象发展的时候，就是隔大概10年到20年，你们统计上有一个特别明显的、强烈的圣婴现象，那种冲击就会很大。不是单纯要看是圣婴反圣婴，还要看它的强度。开始有一些预测是说，明年会回到至少是正常人，有可能是一个微弱圣婴。圣婴跟反圣婴是一种大气震荡现象。以反圣婴来说，冬季都会相较来得更冷，而隔年春季雨量也会来得少。对台湾来说，干旱缺水恐怕将再度上演。当到了2023年底，如果转为圣婴年，东太平洋海水异常升温，造成中太平洋和东太平洋地区降雨量增加，纽西兰和澳洲则会发生干旱。要减缓这些极端气候异常，关键就在于升温速度有多快。其实27跟28，我觉得不会有太大的差别，尤其是说 COP27 是在埃及这种所谓的发展中国家，减碳比较不是那么积极，它只重视防灾预警的调试，所以其实 COP27 其实已经转化成是一种科技型的会展的形式，所以它现在呢，它倒不会特别重视说各国的近零碳排有没有达到目标，它反而是会放在说有没有科技可以借由他们的满满的很富有的钱财，能够帮助这个国际社会做完这些事情。每一届的气候峰会集结全球各国共同谈判，提出对气候变迁做出实际作为，但若只沦为口号，恐怕对控制升温没有实质帮助，气候异常将成为常态。TVB 新闻于新汉刘军台北采访报道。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